大家好，欢迎来到微健康与科学频道，我是 Vivian。你是不是也习惯了对自己说，等我忙完这点就睡？加班、带娃、游戏、追剧，我们总有无数个理由把睡觉一拖再拖。你有没有想过，每当深夜还在熬夜拼搏时，身体其实正默默承受着一连串的伤害连锁反应？研究发现，长期熬夜会显著降低免疫细胞活性，并显著增加心血管疾病、糖尿病甚至癌症的风险。这绝非危言耸听，世界卫生组织 WHO 早在2007年就已将熬夜及扰乱昼夜节律的行为列为2A 级致癌因素。你以为牺牲的只是睡眠？其实你可能在慢慢推开病变的大门。本期影片，我们将深度揭秘熬夜是如何一步步蚕食你的健康，看清危害，为健康按下停止键。那么，当我们安然入睡时，身体内部都在悄悄进行哪些重要的工作呢？其实，我们体内有一个核心的调控系统，它就是大脑里的视交叉上核，简称 SCN， 也就是我们身体的生物钟。这个生物钟并非入睡后才启动，而是一直在持续运作，精准调控着我们的睡醒节律。到了夜晚，周围光线变暗， SCN 便会发出信号，促使松果体分泌出重要的褪黑素。褪黑素就像身体发出的该睡了的信号，帮助调节睡眠周期，诱导我们产生睡意，为进入睡眠做好准备。入睡之后，我们会轮流进入不同的睡眠阶段。其中，深度睡眠是身体进行修复的黄金时段，大脑在此期间会清除代谢废物，巩固身体机能，修复组织，而快速眼动睡眠，简称 REM 睡眠，则对我们的大脑功能至关重要，它有助于巩固记忆、整合信息和调节情绪。正是这些精密运作的生理过程，支撑着我们每天恢复活力，保持身心健康。然而，熬夜实际上就是一种自我施加的睡眠剥夺，就是在违背自然的作息规律。无论是加班、追剧、刷手机，还是为了赶上那短暂的夜晚自由，你都在主动推迟入睡时间，扰乱原本稳定的生物钟。很多时候，我们会因为蓝光的刺激而失去褪黑素的分泌机会，而这直接导致了入睡困难和睡眠质量下降。同时，大脑在享受及时的多巴胺刺激时，会误以为这种熬夜奖励值得持续下去，从而陷入不断推迟睡眠的恶性循环。当我们深入到细胞和分子的微观世界，熬夜所引发的连锁反应远比表面的困倦感要复杂和危险得多。首先，让我们聚焦于光线的影响。当你深夜还暴露在手机、电脑等电子屏幕发出的高强度蓝光下时，这种特定波长的光线会直接欺骗你的大脑，让视交叉上核 SCN 误以为还是白天，从而强制性地抑制松果体分泌褪黑素。褪黑素不仅是诱导睡眠的关键信号，更是一种强大的内源性抗氧化剂和自由基清除剂。因此，褪黑素分泌受阻，不仅让你辗转反侧、入睡困难、睡眠变浅，更意味着你的身体失去了一层重要的天然保护屏障。细胞在缺乏足够保护的情况下，更容易受到代谢过程中产生的自由基攻击。你可以简单理解为，自由基是身体正常新陈代谢时产生的一些极其不稳定、非常活跃的破坏分子，它们会到处攻击健康的细胞结构，试图让自己稳定下来，从而对细胞造成损伤，导致氧化应激水平急剧升高。这种情况就像让身体内部逐渐生锈一样，会显著加速细胞和组织的老化进程，甚至可能增加 DNA 损伤的风险。与此同时，熬夜本身对身体就是一种强烈的应激刺激，这会毫不留情地激活人体的主要压力反应系统——下丘脑、垂体、肾上腺轴。这个轴的过度兴奋会导致肾上腺持续分泌过量的皮质醇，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压力荷尔蒙。虽然皮质醇在短期应激中是必要的，但长期的人为导致的皮质醇水平持续偏高，会带来一系列负面效应。
它会让你的身体始终处于一种战斗或逃跑的生理戒备状态，难以放松。它会改变新陈代谢模式，特别促进腹部内脏脂肪的堆积，而这种类型的脂肪堆积与心血管疾病和糖尿病的风险密切相关。它还会直接抑制免疫细胞的功能和数量，降低抗感染和疾病的能力。更令人担忧的是，大脑中对学习和记忆至关重要的海马体对高皮质醇尤其敏感，长期暴露在这种环境下会导致神经元损伤甚至萎缩，最终显著影响你的记忆巩固能力、学习效率和情绪稳定性，增加患上焦虑、抑郁等情绪障碍的风险。但熬夜带来的危害还远不止于此，它甚至触及到了大脑最核心的清理机制和全身的炎症水平。一个尤其令人担忧的后果是，我们大脑在深度睡眠阶段会启动一套至关重要的类淋巴系统，它就像大脑的夜间清洁工，负责高效清除白天神经活动产生的代谢废物，其中就包括贝塔淀粉样蛋白，一种与阿尔茨海默病病理过程密切相关的有害蛋白质。然而，当你严重剥夺自己的睡眠，特别是压缩了宝贵的深度睡眠时间时，这个清洁系统的工作效率就会大打折扣。日积月累，未能及时清除的贝塔淀粉样蛋白会在神经元之间逐渐堆积，形成斑块，干扰神经信号传递，对神经元造成毒性。长期来看，这种持续的堆积被认为是显著增加未来患上认知功能障碍乃至不可逆的阿尔茨海默病风险的关键因素之一。与此同时，睡眠不足还会在全身范围内点燃炎症的火苗。研究证实，熬夜会扰乱免疫系统的正常调节，导致体内的 C 反应蛋白、白细胞介素6等关键促炎因子的水平异常升高。这并非一次性的急性炎症，而是一种持续存在的、不易察觉的慢性低度炎症状态。这种状态就像身体内部长期运行着一个小火慢炖的锅炉，虽然火力不大，却持续不断地对各个器官系统造成损害。这种慢性炎症不仅会显著加剧患上某些代谢性和心血管疾病的风险，例如，它通过影响胰岛素敏感性增加了患2型糖尿病的风险，并通过促进血管壁斑块形成增加了动脉粥样硬化的风险。更进一步说，这种状态更像是在为各种其他疾病悄悄铺设一条容易滋生的炎性土壤。这些疾病包括某些癌症、自身免疫性疾病，甚至精神健康问题，从而埋下了长远的健康隐患。更深层次来看，熬夜对癌症风险的影响还涉及到生物钟本身的核心调控机制。像 PER、CRY 等生物钟基因不仅调控睡眠，还深度参与细胞分裂、时机把控、受损 DNA 修复等关键生命活动。正常时，生物钟让细胞活动有序，可熬夜一旦打乱生物钟，麻烦就来了。一方面， DNA 损伤修复效率降低。细胞常受内外因素影响损伤 DNA， 生物钟正常时能高效修复，紊乱后修复延迟或出错，致癌突变更易在细胞内堆积。另一方面，细胞周期检查点失灵。检查点负责监测 DNA， 决定细胞能否分裂，有问题就暂停细胞周期或让细胞凋亡。但熬夜致生物钟紊乱，检查点功能削弱，异常细胞便可能逃过检查，不受控制的分裂，这是癌症的关键特征。所以我们看，从褪黑素减少失去抗癌保护，到免疫监视下降让癌细胞逃逸，再到慢性炎症提供滋养环境，以及生物钟紊乱影响 DNA 修复和细胞周期控制。熬夜症通过多条分子通路，一步步增加着癌症的风险。了解到这些熬夜带来的风险，着实令人警醒。可在当下这个快节奏的时代，熬夜有时候实在难以规避。既然躲不开，那有没有什么办法能稍稍补救一下，尽可能减轻对身体造成的损害呢？答案是有的。首先，尽量控制蓝光暴露，使用夜间模式或蓝光过滤眼镜，这有助于保护褪黑素的分泌。其次，熬夜后尽可能安排短暂的午睡，但要注意避免过长时间的补觉，以免干扰晚上的正常作息。
合理的营养补充也非常关键，富含 B 族维生素和镁的食物能够帮助缓解神经疲劳。同时，熬夜后应尽快恢复规律作息，避免连续熬夜，使身体有机会重新调整和修复。总之，睡眠不是浪费时间，而是为我们充电的关键过程。每一个熬夜的夜晚都是对身体的一次考验，而每一个健康的早晨都是对未来最美好的投资。请珍惜每一次入睡的机会，为你的身体和大脑留出足够的恢复时间，因为只有健康的基础，才能支撑我们去追求更多的人生目标。今晚你准备几点睡呢？如果您觉得这个影片对您有帮助，别忘了点赞、分享并订阅我们的频道。下期我们会继续讨论更多健康话题，记得不见不散哦。